认识的喷油锅是通过报纸，当时看到他当然是样子根本都不同。彭友国曾经在1970年代当选为国会议员。1934年，彭友国出生在一个小康之家。毕业后，他在马来西亚新加坡航空公司担任会计文员，后来加入工会，步入政坛。1979年，彭友国被控失信10万元工会公款。可是这名前国会议员却不愿站在法律面前，他选择了弃保潜逃，逃往海外。这一逃就是35年。Hello, yes sir. 怎么，彭友国在泰国自首？哪一个朋友国？我记得当时我是在用午餐，然后我就接到上司的电话，因为佩友国在曼谷自首，所以我们就立刻停下来。我们当天晚上就立刻去曼谷。他潜逃已经有30多年。然后我可以看到他的衣服是有破洞，他的鞋子都已经穿坏了，他整个人样子好像很累这样。我记得那天早上我们带他去餐厅用早餐的时候，那些餐馆的那些员工，他们在门口，他们不肯让他进去，因为他们觉得他的样子不像是一个酒店的住客。当年彭友国是如何逃出新加坡？他又做了什么让自己销声匿迹整整35年？彭友国1979年12月第一次出庭面控后，原本应该在隔年1月再次出庭，但是当年他在出庭的一周前乘搭火车前往马来西亚吉隆坡，然后以各种途径逃往泰国曼谷，以致当局无法追踪。在泰国逃亡的漫长岁月里，彭友国当过街边小贩。步入晚年的他，体力也大不如前，最后只能在仓库当个看守员，勉强过日子。穷途潦倒的他，生病了也不能看医生，最后右眼失明，听力受损。如果一个人犯了法，他应该有这个勇气去面对法律的制裁，因为如果你承认了那个法律的制裁，可能最多10多年，几年后他就可能就可以结案了，都不需要跑这么多年。潜逃35年后才自首的彭友国，必须面对更多的控状，所涉及的款项从原本的10万元增加到超过45万元。前国会议员彭友国最终在失信、教唆他人伪造证据和弃保潜逃等罪名下，被判坐牢60个月。最后一年的服刑期，因为表现良好而获准在家服刑。